买了二手的床，为何频频发出异响？床尾出现异常干瘪的人，到底又是谁？请听这则误买鬼床。大家好，我是研究星星20年，下面我们再来分享一则真实灵异经历的故事。那这则故事的主人公呢，是一个女孩子，所以我们照例称呼她为小星。那本则故事中这个小星呢，是济南人啊。那本身我是不认识她的，认识的相关的专业人士啊给我讲的，十分信任这位专业人士，所以在此分享给大家听。这个小星在19年快到年底的时候啊，大家注意这个时间哦，他们的单位呢分了这个廉租的宿舍房，因为他们单位距离济南市区有一点远，那非常便宜，就是给员工福利嘛，就低价租给他们，非常便宜，而且距离公司非常近，出了宿舍走路2分钟左右呢，基本上就可以到公司了。宿舍的这个形制是一室一厅啊。小星的家呢，虽说在济南同城，但是距离公司挺远，早晚通勤的时间都很久，也很累。所以小星一听到有这个事情，就果断的租下来这个公司的廉租宿舍。租好了房子后呢，小星就赶紧到这个宿舍去看。他这个房子在12楼啊，一室一厅，什么都挺好。前一任的这个租客，也就是前一任的同事呢，也打理得很干净。那就是有一点，小星在看了房间以后，就对有一点觉得不太满意。就这个宿舍配的床呢，非常的小，要不然就是宿舍本来配的床就小，要不然就是前任的这个同事呢买的这个床就本身就很小，他可能是为了要求有更大的这个活动空间嘛，一室一厅，所以那个床小的有点，就是大家所能想象能买到最窄的那种啊。那小星本人是比较喜欢睡大床的，所以他就决定，那就把这个床换掉，他来换一个大床。那毕竟是宿舍住嘛，所以他也不想买太好的。那去家具城看了一看之后，他满意的呢又太贵，那他不满意的呢就多了啊。那家具店的老板看他挑了半天，就了解了一下他的需求。小星就说，那我买这个床就是宿舍用的，那个宿舍可能也就是租一阵啊，租个几年就临时的这么用一用，也不打算就一直用下去，所以性价比要求是比较高的，换言之就是要求便宜一点。家具城的老板呢就说，刚好之前呢前段时间他有卖了一个挺贵的这么一个定制的床啊，带床垫的，尺寸呢跟小星要求的差不多，而且这个定制的规格非常高，很贵。可是这个床呢好像半年多一点没怎么使用的状态下啊，就被拉到二手市场去卖了。这个老板为什么知道呢？因为二手市场收这个床的那个二手贩子呢，他是认识的。大家仔细想想这中间的道道啊。家具城的老板跟收二手家具的老板是认识的。行业中是不是有一些不可名状的潜规则呢？这个就不去深究了啊。总之呢，小星听了老板这个说法呢，就不错，他也没想一想老板为什么这么热心的介绍他去别家做生意啊，他就去了。去了以后呢，果然小星看到那个床很不错，一个木质的有些欧洲风格的这么一个床啊，很好，而且那个床垫确实很不错，关键是价格，太美丽了这个价格。那小星一看确实也没什么使用过的痕迹，那赶快买走拉回去使用。那把床拉回去以后呢，放上了这个宿舍12楼的宿舍里边，各种都很大，包括颜色啊、质地啊、风格啊，小星非常满意，试着做了一做，也很好。那经过1-2天的使用呢，小星觉得这个床真的很好，就是有一个小问题。什么小问题呢？就小星在睡觉的时候啊，他这个床板偶尔会发出那个啪啪2声，而且
每次这个啪啪这两声响声的位置来源好像都不一样。他本来以为说是，那这个床是不是底下这个木架子哪里这样经过挤压会这样发出声音？可是按照道理来讲，这个发出异响的就是应该某个固定的地方，对不对？就这块的木头可能有点不 OK。可是他这个声音来源，怎么一会儿是左下角，一会儿是右上角？这个声音来源不一样。那小星呢也试着去压了一下这个床的各个位置，他自己去压的时候，这个床是并不会发出声音的。他就好吧，也不是什么大问题，那就没有在意，就先用着。还有一个小事，就是时不时呢，小星早上起来的时候，他会从被窝里边找到几根白毛。这个白毛呢，他搞不清楚哪儿来的，床铺都打扫得很干净啊，被子上也不会露什么白毛啊，这个哪儿来的白毛的质地他也搞不清楚，反正就是几根白毛，他就打扫掉也就算了。那在用了一段时间之后呢，有一天晚上上床睡觉的时候，有点跟以前不一样，就是这个床铺这个啪啪这个声音呢，时不时就想起来以前呢，小星在晚上休息的时候，确实床铺也会啪啪发出这个声音啊，但是发出1、2次就没了。那这天晚上呢，他时不时就啪啪2声，就很像那个木头发出那个挤压的声音啊，啪啪。那一直来这个声音，小星就有点烦了。烦了以后，他想这一定是床架是不是有什么问题？果然便宜没好货。小星呢，就拿着手机开着这个手电呢，就下去找，看看床底下是不是有哪个地方开裂了。这样他找到这个问题所在呢，他也可以看看找人修理啊，还是怎么样。他就穿着睡衣呢，他就趴到床下去。这个时候他房间是没有开灯的啊，他就拿着他唯一的光源就是他手上的这个手机所谓的电筒功能。他在床下找啊，他看着床底下的那个木棱啊都很正常，他用手推一推呢，也没有发出什么声音。他奇怪，就满床下在转悠，就想找出这个异响的来源。当找到床尾的时候呢，小星当时的姿势是趴在床尾的床底下接近床尾的位置啊，他的头已经在床尾的边上了，就是头已经可以探出去了。就在这个时候呢，小星忽然发现，怎么有几根很长的头发垂下来，垂到他这个面前，他在床底下嘛，很长的头发，我是掉头发了吗？怎么会掉在床尾呢？因为小星也是长头发，他就看着那几缕长头发垂下来，他就去想说干脆拉掉算了，就用手去拉。结果他一拉这个长头发呢，那个长头发没有像预想中的就是这样被柳下来了，而是感觉那个长头发是固定在床上什么地方，就拉不动。怎么回事？小星这样用力拉了2下，结果他用力拉的这2下呢，就突然听到床上面传来一个声音，就这个声音。这一下小星一下子就把那个头发放掉了，他直觉反应这种感觉和这个声音，感觉他好像拉到了某个人的头发，那个人头发只是垂到床下来，他感觉是这样的。但家里就他一个人呢，本能他就吓到然后手一松开，头还撞到那个床底啊，他就赶快退出去看，房间的灯打开，床上什么都没有。他到刚才在床下看到长发垂下来的位置去看，也没有头发。但是刚才他拉那个头发的手感，他自认为是绝对没有感觉错的。小星就当时就觉得那是我看错了，但不对啊，那个感受很真实啊。这怎么回事？那他也不敢多想，他就继续赶快上床去睡了。奇怪，他这个时候上床呢，床就没有再传出那个啪啪啪的声音。可是就在这天晚上，小星一入睡之后，他就做了一个很奇怪的梦。什么梦呢？梦里面的小星呢，他并没有睡在床上，而是悬浮在这个床的上方。
俯瞰着他的床啊，就看到床尾有一个非常干瘦的长发女人，横躺在床尾那边，头发垂到床下，非常干瘦。这个女人穿了一个黑色的吊带裙，浑身长满了那种白色的细细的白毛，很像发霉的长的那种白毛啊，身上长的。小新的形容呢，当时的形容是说，这个女人长得很像蔫了的那种长毛的白茄子，很干瘪。而且小新由于悬浮在上方，他很注意的看了一下那个女人的长相。那个女人的五官都很干瘪，因为整个人是干瘪的嘛，像抽干了的。在干瘪的那个眼皮底下是2个空洞，嘴巴呢也看不出牙齿，反正就是很扭曲。那这个干瘪女人的头发呢，就垂在床尾的下方，而且最关键的是，感觉上这个女人的头发在被床下的什么东西在拉扯，因为床上横躺的这个女人呢，床尾横躺的这个女人呢，就一直就发出她之前听到的那个声音。小新在梦里边很奇怪的没有什么情绪的波动，他面无表情的看着对方在这个床尾各种扭动，直到醒来之后，小新才觉得这个事情很怪异。再加上他晚上的那个诡异经历呢，更是让他非常害怕。他就想找专业人士来帮他看看这到底是什么问题。可是因为种种的事情呢，耽搁了。结果他隔天呢，又在这个床上睡了一次，结果还是做了那个梦，就是床尾有一个干瘪女人，头发被床下拉着，他一样悬浮在床的上方。哎呀，这一下醒来，他就彻底是害怕了，他不敢确定到底是这个房子有问题，还是他买的这个床有问题。反正小新是不敢再住在这儿，就暂时先回家住。结果没过多久，都知道就发生了这个很严重的口罩问题。这下倒也还好，小新就踏踏实实在家住了几个月。那等到再次可以回到这个廉租宿舍房的时候呢，小新开门之前心里还有点说，哎呀，这个我看看怎么情况，我一定要找人来处理啊，就还在想着这个事儿。一开门他就惊了，不用犹豫要不要睡在这个床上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整张床啊都长出了那个无论白色的长毛，无论是什么被褥啊、枕头啊，包括床板啊、床长出了那种10公分左右的那种白色的细细的长毛，那种感觉就像什么真菌发了芽似的。那这一下小新再也不敢用这个床了，赶紧叫人搬走扔掉，这个买的钱亏了就亏了。把这个床处理掉了以后呢，之前联系他的这个专业老师听到了他这个消息，就你已经扔了，扔了以后呢，扔了以后就没事了。确实啊，小新在把这个床扔了以后呢，他换了一个沙发床，就是可以坐沙发又可以展开躺的那种沙发床，就没什么问题。看来不是房子的问题，就是这个床的问题。结果这个专业老师听到他把这个床扔了以后说，哎呀，亏了，你这个床卖给我呀，我高价跟你收啊。这小新就不解，就问袁说，这个你要他干嘛？等到小新这么追问的时候呢，专业人士却又不细讲，就说，哎呀，这个我有我的用，你们用不了，但我有我的用。那这个专业人士要这个怪里怪气的床到底要干什么呢？这个大家有兴趣的话，可以在直播中给大家解答。不要再有看视频的朋友问我为什么不在视频里解答，不是我拿翘，是真的过不了审呐。各位理解咯？那通过这个故事呢，我想给大家说一句，就是二手物件可以买，但是有几样东西最好不要买，就是贴身的。比如说二手的衣物贴身的，二手的床、衣柜，尽量不要购买，保不齐就会沾染到什么不好的东西。好的，这是这次给大家分享的真实灵异经历，我们下则故事再见。